鸟窝。白头发老奶奶的家在山坡下草地边，家里就只有她一个人。也许是因为白头发老奶奶的房子太漂亮了，也许是因为白头发老奶奶一个人太孤单了，有2只小鸟在白头发老奶奶家的屋檐下筑起了一个小窝。它们每天为白头发老奶奶唱好听的歌，老奶奶呢也常用米粒和小虫喂它们。有一天，白头发老奶奶收到儿子和媳妇的来信，要她到城里去住，因为小孙子太想她了。白头发老奶奶只好把房子卖掉，去城里和儿子、媳妇、小孙子一起住。来买房子的是一位白胡子老爷爷。白胡子老爷爷拿出1000元钱，可是老奶奶只肯收下900元。她说：“我得留下一小块地方，那地方我不能卖。”哪一块呀？老爷爷觉得挺奇怪。就是屋檐下的那一小块呀，我把那地方送给一对小鸟了，他们在那儿筑了一个小窝。老奶奶说。老爷爷瞧着鸟窝笑了，他说：“就算是我买下来送给小鸟的吧。”不行，老奶奶挺认真地说，这是我早就答应送给小鸟的地方。老奶奶走了，她和小鸟依依不舍地告别。她说：“我会想念你们的。”小鸟们唱着忧伤的歌，送走了老奶奶。白胡子老爷爷搬进了白头发老奶奶的房子里，他和小鸟也很快成了好朋友。过了好几年，有一天，白胡子老爷爷收到一封信，还有200元钱。白头发老奶奶在信中说：“屋檐下的小鸟都好吗？他们一定做爸爸妈妈了吧？我寄去的钱就是给小鸟们造房子的，请您一定收下，请代我向小鸟问好，我太想念他们了。”其实这个时候，老爷爷的屋檐下已经有4个鸟窝了，那2只小鸟早已像老奶奶一样有了孙儿和孙女。白胡子老爷爷就用白头发老奶奶寄来的钱买了20棵小树，他把小树栽在门前的草地上，还在每棵小树上安了一个小木头房子，他把这叫做白头发老奶奶的鸟窝。小树慢慢长大了，白头发老奶奶的鸟窝里也住满了小鸟。小鸟们每天飞进飞出，为白胡子老爷爷唱着快乐的歌。白胡子老爷爷很开心，他每年都要栽好多树，并在树上安放新的鸟窝。很多年过去了，虽然白头发老奶奶和白胡子老爷爷都已经去世，但是几位新的房主人都像老奶奶和老爷爷一样，栽了很多树，做了很多鸟窝。这里成了树的世界，鸟的世界，这里成了一个风景很美的地方。